大家好，我是超子，今天给大家分享烹饪中关于焯水的知识。哪些食材需要焯水？是冷水下锅还是热水下锅？焯水的意义是什么？看完视频您就全部明白了。视频有点长，希望大家耐心看完，看完以后保证对您的厨艺有所帮助。首先介绍第一种需要焯水的食材，各种肉类，猪肉、牛肉、羊肉、鸡、鸭、鹅等等。肉类食材焯水主要是去腥、去血沫、去瓢银，这类食材需要冷水下锅，这样血沫和异味才能有效地排出来。如果热水下锅，肉表面的蛋白质会凝固，锁住血水，这样的话就达不到焯水的目的了。冷水下锅还有2点要注意，第一是水量要足，没过食材。第二点，在加热的过程中要勤翻拌，使其受热均匀，这样才能达到焯水的目的。开锅撇掉浮沫以后，在锅中再煮3-5分钟，彻底煮透。食材煮好以后，再用温水清洗一遍，把表面的血沫彻底洗净，然后再进一步加工。第二类需要焯水的食材，不易成熟的蔬菜，比如说芥蓝、菜心、芥菜、莲藕、苦瓜、芹菜等等。焯水的目的是缩短烹饪时间，最大程度保留营养和口感。这类食材需要开水下锅，焯水时放少许盐和植物油，放盐和植物油可以保留住蔬菜的营养，煮出来颜色鲜艳不变色。食材不同，煮制的时间也有所不同，质地比较坚硬的就稍微多煮一会儿，对颜色要求比较高或者带叶的青菜就少煮一会儿。蔬菜焯水要全程保持最大火，有些厨师在蔬菜焯水时还习惯放一些碱面，这样煮出来颜色更加翠绿。焯完水的蔬菜放到冷水中进凉，防止变色，保持清脆的口感。酒店做的话，一般都会用冰水。第三种需要焯水的食材，草酸含量较高的蔬菜，比如说菠菜、荠菜、竹笋等等。蔬菜中草酸含量高，可以防止铁、钙的吸收，还可以刺激胃黏膜，长期食用吸收，增加肾结石的风险。这类食材焯水同样是开水下锅，放入盐、植物油，在锅中不要煮制的时间太久，开锅以后煮10几秒钟变成深绿色就可以了，全程保持最大火。煮好以后放到冷水中进凉，防止变色。第4种需要焯水的食材，含亚硝酸盐的蔬菜，比如说香椿、蕨菜、芹菜等等。亚硝酸盐容易引起中毒，而它易溶于水，焯水可以去除。这类食材焯水同样需要开水下锅，放入盐、植物油，全程保持最大火。开锅以后煮10秒钟，煮至变成深绿色就可以了。煮的时间过长，营养会流失，把鲜味煮掉，得不偿失。煮好以后放到冷水中进凉，防止变色。第5类必须焯水的食材，有毒的蔬菜，比如说黄花菜、荷兰豆、豆角，还有一些菌类等等。黄花菜中含有秋水仙碱，豆角类含皂素和植物血凝素，蕨菜含原蕨苷。这几类食材需要在锅中多煮一会儿，开锅以后煮3-5分钟，把有毒物质全部煮出，才可以进一步加工食用。第6类需要焯水的食材，容易渗透农药残留的蔬菜，比如说菜花、西兰花，这类蔬菜顶端呈花球类，用清水很难清洗干净，所以需要焯水进一步加工。开锅以后需要在锅中煮2-3分钟。第7类需要焯水的食材，含泥沙的一些小海鲜，比如说花蛤、蛏子、海螺、蛤蜊等等。这类食材焯水的时候需要开水下锅，如果用冷水长时间煮制，会把一些鲜味煮掉。全程保持大火，同样在锅中不要煮制的时间太久，煮至微微开口，露出满意的笑容，再进一步加工，去除泥沙。蛏子煮开口以后，就可以把裙边去掉，裙边上的泥沙用清水很难洗净。第8类就是懒人去皮，比如说西红柿、土豆。西红柿顶部改狮子花刀，水开以后放入锅中煮2-3分钟，这样就可以轻松的把皮去掉。捞出以后放到冷水中，利用热胀冷缩的原理，更容易去皮。关于焯水的知识您学会了没有？我的主页有很多类似于这样的烹饪知识，大家可以关注我。喜欢本视频的可以收藏、点赞、转发，让更多的朋友看到。再忙再累，记得按时吃饭。下期视频见，拜拜。